来，来给他画7只。嘿，恁老师叫你坐遐呢？啊？你门票较贵哦，啊不，坐迄个 VIP 席，你买到比较贵的门票啊。你怎么坐那摇滚区啊？摇滚区。来，我们看7只了。来，咱另外看讲，是安怎会有昼夜跟四季？好，我们上次有整理过，因为地球自转所以产生昼夜，会好啊袂啦？变煞袂啦？上课啊啦，星黑的人袂啦？这个上课又没有用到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是地球。假设太阳光对这边接过来，所以它照到的这半面就白天嘛，转过去那边就是晚上。会好啊袂啦？上课啊啦。但是自转轴倾斜。好啊，无诶，公阿甲。你管家己就好好无啦？你课本的啦。你家己管无好，管别人，乌白来呢？对无？背对太阳，这半边晚上，转到这边就是白天啊。地球这样逆时针转啊，逆时针转，所以这时候黑夜，然后到这边的时候转过去看到太阳，太阳出来了，白天转到这边头顶太阳正午，再转过去太阳下山，安尼了解吧？啊，我们地球自转造成白天还黑夜，不是太阳绕我们转啊，是我们自己在转，所以我们来看到太阳升起又落下。好，咱今摆要来讲，是安怎咱会出现迄种昼长夜短、昼短夜长？就像讲，今摆是冬天啊，咱冬至搁要到啊，要食营养，咱冬至叫做冬节，还有一个冬节、冬节啦哈。冬至有什么特别？太阳最晚起的一天，最早下山的一天，也就是白天最短。为什么会这样？来，咱看这个图，你就知。这里赤道，这里赤道，咱的位置北回归线差不多伫遮。咱会看到这种状况哦，转过来，去阵黑夜。这个时候是我们北半球应该是夏至的时候，因为阳光直射北半球。你看啥啊？你看第几页啊？你啊，72啦。哦，谢谢。阳光直射北半球，这时候北半球是夏天。北半球夏天的时候，你看转到这里的时候，这里才是6点哦。可是它到这里的时候，是不是就看到太阳了？因为过了这个就分界嘛，
过这一点太阳就出来了，这里才6点，所以在这里的时候，日出了。所以我们北回归线这边，咱看到太阳就是这一段提早起来。相对的转到背面的时候也一样，本来在这里转到背面，想象一下，背面6点的时阵，太阳还在天空，要再多转才会落下。这是我们北回归线，咱台湾的北半球。有人去过北海道？有人去北海道佚佗过无？没有。嘿，有啊。有啊，你这什么意思？做想要去？这忘去过。北海道袂歹佚佗。北海道是我去过国外到现在最想去第2次的地方。然后北海道特别的地方是它的春夏秋冬有高各位9个月的冬天。就它9个月会下雪，冬天1个月春天，1个月夏天，6月春天，7月夏天，8月秋天，9月就开始又冬天又下雪。所以你寒假一般咱拢是休寒好出去佚佗嘛。你若寒假去北海道佚佗，有什么雪季什么冰雕哈？你若暑假去，我就是暑假去的。暑假去北海道那个天气是蛮凉爽的，然后它有薰衣草田可以看。不过我们直接介绍北海道的旅游啦哈。我要讲的是，我们去北海道之前那个导游交代我们，第1天晚上，导游说，您困睡觉的时候你们千万要把窗帘拉好。关好，为什么？他说顶回一团那念来，一个老人团特别拢困啊，你知道老人就是很容易醒过来。天光啊，你旅馆去佚佗，看到天光你安怎？吃早餐啊？饭店不是吃早餐？中医要吃早餐呢？哪会无开？你看表，半暝3点，晚上3、4点，太阳出来了。你3、4点要人吃早顿，拢还袂传好诶。北海道的夏天，太阳3、4点爬起来，晚上8、9点才下山，下去3、4个小时又上来，为什么？来，咱看这个图的做清楚啊。北海道是属于高纬度，卡不里加，大家有看到无？它的黑夜是很短，它比我们这里又多了这一段，就是安尼。我来讲去北海道旅游有一个特点，尤其是你若跟团呢我跟你讲，3餐buffet，天天buffet，什么帝王蟹吃到饱。你莫想讲迄好你若3餐buffet的结果你吃2、3天之后我保证你再进去那个吃到饱的餐厅，尤其肉你都不想夹了。吃到厌烦了，那个肉吃到厌烦了只有北海道这样，食了做好啦。当然你若自助旅行，你爱食啥就食啥。不然北海道你若跟团，因为北海道的特点就是海鲜嘛，那么帝王蟹我也不会吃到饱。来，我们再看一个很特别的地方，如果是这一圈以北呢？它怎么转？你要按怎射到有可能射位黑夜遐？没有，它怎么转？1天24小时都看得到太阳。这个叫做北极圈。北极圈就是
咱纬度在0度，在90度，你90度扣23.5度回去，这个就是北极圈啊，扣23.5度，这个叫做北极圈。好，这是咱的夏天哦，啊，咱冬天是不是倒变过来？咱去看一个所在，赤道。你若赤道这条线吼，你会发觉讲，你甲住伫赤道遐个人讲，啥物昼长夜短，昼短夜长。赤道那边的人会跟你说，啥物叫做昼短夜长。你看赤道家，他不管怎么转，一年365天，在赤道那里，每天太阳就是准时。你看下从哪啊？我上课看遮啦。你找兵队啦，你上理化你啦。这家有可怜无？完全跟我一样。高腰，你跟我讲72，我会翻72。哎呦，我没选2。看齐一下好不好？看齐一下好不好？我选2。来，一年365天，赤道那里的人，每天太阳准时6点升起，准时6点落下，没有什么昼长夜短，昼短夜长的道理。你甲讲，什么呀？夏天白天会比较长，完全不知道。啊，来，对，咱来问一个问题哈。好，咱来投票，哈。咱看哈，我们来做一个实验哈。我很喜欢做这个实验，就是民主能不能得到真理？民主的结果是不是正确的哈？来，我问你一个问题哈。开始。你觉得冬天的时候太阳离我们比较近，还是夏天？来想好，还有一样三个答案。你唔知不要紧，你拢爱乱猜也好，你的直觉哪一个？来想好哈，想好哈，无啦，咱在做实验尔啦。民主有没有真理？来，一个夏天离我们比较近，一个冬天离我们比较近，一个一样，相同。哦，想啊哦，想啊哦，咱还是投票哦，来，第一种都要投，乱猜哈，那个对错没有关系，我们做实验而已。来，你认为夏天太阳离我们比较近的举手。夏天太阳离我们比较近，6个啦，1、2、3、4、7票哈。无啦，你耍啦，举手都是。来，你觉得冬天离我们比较近的举手。你觉得冬天离我们比较近？一个哦。哦，那举好多次了。不会那个。对啊，这样子。我北来有没有啦？你要哪一边啦？你还是跟刚刚一样啊？没有啊，所以没有哈。是在冬天爽啊。来，一样的，春天一样哦。没有啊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有错。那么多人没有投。冬啊。那春天。就一样。你们结果跟D班一样我们民主都没有得到真理。要怎样才算真理？选这个的我跟你讲一下，我前几节课有一个地方你可能没有听清楚。你选一样的，你要注意，
我曾经讲过哈，一个天文单位1AU， 它代表是什么？太阳到地球。太阳到地球的平均距离。我想要讲平均距离，表示无共嘛。想要无共，因为它是椭圆轨道。行星的运行都是椭圆轨道，不是正圆哦。包括月球绕地球、地球绕太阳，都是椭圆轨道哦。这是天文那个牛顿力学去运算出来的，它不会根据圆形轨道。如果今天圆形轨道，我直接讲半径就好了，我直接说半径就好了，我不用说平均距离，就是因为它是椭圆，所以这个是根据那个，这一定不对的，因为不然就倒一边，那倒一边，那倒一边，剩下这2个2选1好了，去掉那个的，那个最多票的嘛，而且有一些人可能看大家举手就举手。依照有一个，我想一个故事哈，依照有一个管理哈，他有一次哈，他听说，我们线上的我们这个线哈，查甫人都惊某的啦，男人都很怕老婆啦。他说怎么可以这样子呢？有一次在一个已婚男性的讲座大会上，他就说：哼，我这节调查，现在哈在座的，你如果怕老婆的，你惊某的哈。你给我徛喺右手边，唔惊诶！你给我徛左手边，结果吼，你上课喺创啥？在床上。哦。你想到哪啦？收银啊你啦。你都站到，结果哈，他一声令下，所有的男生，已婚男生都往右手边走。剩1个人在左手边，伊讲哦，你这位太勇啊，大家拢惊某。今仔日你是安怎徛伫遮？结果那个男生就回答说：“我没听清楚问什么，但是我老婆交代，人多的地方你千万不准给我去。”我看到，所以我惊某，这上惊。结果今天上惊，老婆交代人多的地方你不要给我过去哦。那边那么多人，我还站在这边好了。来，那倒一边。你觉得夏天近的举手？剩2个人。你觉得夏天近的？你觉得夏天太阳近的？来，进来买定离手，1、2、3、4、5。傻逼的觉得夏天。来，你觉得冬天近的？你觉得冬天近的？会这样会就。进来要省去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还是有很多人都。然后就不举了，站起来罚钱。先不举啊，不举。受过就不举。没有，我们短小精。丁伟要问一讲，你为什么选冬天比较近？因为你会。他讲的很有道理。他怎么回答呢？他说：“老师，如果夏天比较近，你就不会问我们。”对，就是这样啊。你会这样问，就是有思想法。真的啊，如果今天跟你的直觉，你跟你的直觉是一样的，我这么慎重其事问你干什么？所以要给人家这样慎重其事的问你。就是你要跟你的直觉相反。对。冬天近。去掉那个之后，来你讲冬天比较寒，是安怎会较近？你要记这一件代志哦。我们的冬天是南半球的夏天哦。OK。你如果用这个。比较近是冬天，我们地球是整颗的，又不会分2个半球，所以你看，今麦圣诞节要搞对不？但圣诞老人的装扮是，会当好上好买啦，收起来当买啦。
你做为难你啦，你有做为难无啦？无哦，我看你做为难呢，我唔甘呢，啊，叫你无使遐尼为难，来，我们现在是冬天，可是南半球是夏天哦，所以我们圣诞节。圣诞老是穿着棉袄，你要知道现在的澳洲它是热的要命，连我们的夏至哦。所以你觉得澳洲人如果过圣诞节，他们画圣诞老人的时候，他们会画一个穿棉袄的圣诞老人吗？还看你冇？你这圣诞老人是安怎啊？是要翕死你啊？所以澳洲的圣诞老人。可能是打赤膊请短裤，我唔知啦吼，但是我知道绝对不会穿棉袄啦，啊。来，我画的比较夸张一点了哈。如果太阳是这个啊，因为你如果按照比例来那个椭圆是很接近圆。可是讲你要很精密的测量，它确实不一样但是我为了让你们明确分辨出来，我把这个椭圆画的夸张一点。实际上的运行可是北半球，有代志你啦，你要讲你啦，你要讲啊，你会讲啊。它在夏天的时候，北半球在夏天的时候，太阳离它比较远，也就是它是椭圆的远日点。恁进数学还没学到椭圆呢，恁高中的数学可以学到椭圆啊。然后这时候阳光直射南半球，一准南半球是夏天，北半球的冬天。北半球的冬天，地球离太阳是比较近。对，你说，因为我们夏天、冬天是直射跟斜射的差别，因为直射跟斜射能量可以差到2/3，可以少1/3，可以变成斜射的能量可以到直射的2/3。但是你说远近有没有效果？其实也是有的啦，当然有效果，只是它的效果没有直射、斜射那么大。所以咱爱回来讲代志哦，南半球比咱较衰。因咧做热的时阵太阳还离他们比较近，这叫什么？火上加油，对不？结果冬天结寒，太阳又离他们比较远，这个雪上加霜。这解释的南北极都一样冷，为什么？哪边比较冷？南极比北极要冷多。地球上最冷的地方是南极，不是北极。你若甲北极上，你迄两个所在你拢会寒死啦。你若甲北极熊带去运去南极北极熊会寒，阮会寒死啦。你若甲企鹅掠去北极，企鹅会安怎？企鹅会热死啊！你有意见要讲好不好？唔通安尼抗议啦来，民主社会有意见莫用暴力的好无？莫对你的地沟暴力。来，安尼知影无？来，这个时阵是咱的夏至，咱即摆要到冬至啊，冬节啊。来，安那运行到遮你的课本有，这个所在和这个所在，阳光都是直射赤道，所以夏至完过，应该是过3个月，这个啥？秋分。冬至完过3个月，春分。
所以这4个是咱24个节气里面4个时间点，代表春夏秋冬的中间啊，代表春夏秋冬的中间。来，我问一个问题，咱的冬至的时间日期是看阴历还是看阳历？看阳历啊。对啊。我问你啊，你要看买阴历啊阳历？冬至的时间是看阴历还中秋节？你看啥？中秋节是阳历，你怪啊嘴中秋节啊？因为中秋节看阳历，中秋节9月15是阴历还是阳历啊？看你是要看阴历还是要看阳历？然后我跟你讲一个我跟你讲一个最清楚的分别，阴历是月亮，阳历是太阳。跟月亮有关的看阴历，跟太阳有关的看阳历。安尼知道无？冬至跟谁有关？啊，当然跟太阳有关啊。我们有画月亮嘛？中秋节跟谁有关？中秋节跟月亮有关啊。你有每个阳历15是满月还是阴历15？那是阴历15满月啊。啊。但是冬至虽然看阳历，不过它不是固定一天，它有可能它大概12月22，有时候跑23，有时候21，因为它是太阳最直射，也就是太阳直射南回归线。好，咱去卖讲什么叫南回归线、北回归线，咱讲这个概念咱这个概念行讲一个正午的干预。今天我们如果正中午12点去立个竹竿，太阳在天空会形成一个干预。在冬天的时候，这干预会越来越长，代表太阳越来越偏。中午的太阳越来越偏。如果夏天会越来越短，但是有没有可能没有干预，有太阳的情况，没有干预代表什么？你的头顶正上方嘛，它在头顶正上方，也就是阳光就是直射。你这种情形我刚刚讲过，夏至那一天，阳光就是直射北回归线；冬至那一天，阳光就是直射南回归线。那在这个中间，这2天太阳直射赤道嘛，所以是安怎叫回归线？春分的时候开始，正午的阳光照射逐渐北移，你收起来好无啦？你上课莫拿3雷射笔啦，你想有这种习惯啦？收起来当咩啊？你想啊，一个讲过啊，一个还骂你啊，搁我看到气化埋，其他人嘛是。我讲过啊，你上课会当甲我轻松啊，你若轻松搁凊彩啊，不要紧，我们以后这样上课，试看看，你们自己选啊。你好，我感觉
你们把轻松当做随便，那要怎么上课可以？春分的时候，阳光直射赤道，然后它越来越北，到夏至的时候，直射北回归线。所以你知道是安怎叫回归线？回归线它不会再往北，它过了夏至那一天，它的直射就开始往南回，然后接下来又到秋分啊，它又直射赤道，到冬至又回去南回归线，回归就不会再前进了，再回来，好，再回来，1年过去。所以我今天问一个问题啊，我们在1年之中，中午去立干寅，会有几天看不见干寅，有阳光的情况，你马上阴天，有阳光的情况之下，会有几天？这个地方要回答这个问题，要看你的地点，也看你的纬度，有不同的答案。这个答案如果在北回归线以北，南回归线以南，不用讲了，0天，可以理解吧？北回归线上跟南回归线上会有几天？1天。回归线的一缸，夏至1缸嘛，就夏至那天而已。南回归线就是什么？冬至。哪按高雄？对哦，2天。哪2天？确实日期我不知道，因为嘉义嘉义是北回归线，台南、高雄、屏东都是在以南。我问你们一个地理常识哈，高雄市跟屏东市哪一个比较北边？你自己去翻地图，屏东市比高雄市还北。你的印象是屏东县比高雄县还南，可是屏东市的纬度比高雄市还高。你去翻地图，那个市是一个点，你回答是县，因为你用县的想法去回答啊。你看那个省道轨为高雄轨，屏东市的纬度是比我们高啊。来，高雄、屏东、台南这3个不同的地方，它的哪一天不一样？但是它显然，因为它都是在夏至前后的某一天啊，所以咱也让公这时候就是有2天，这时候就是有2天，喜欢搞啊，来，咱像那轨迹，你看一下，我一个问题给你们问，给你们回去想，下次我要问199页，这是太阳的轨迹图，也就是说我们在地球看天空太阳的轨迹，这个图形画的是北回归线，如果越来越往南到高雄，甚至一直到赤道，这个图形会怎么样改变？会怎么样改变？来，恁等于想这个问题看卖。好，咱今仔上到这下课。